好，那我们来看，就用模型取代字典，它的一个好处怎么来取呢？有什么好处呢？看，首先，那我们首先第一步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字典它的一个坏处。字典的坏处在哪里呢？首先第一步，那同学们看，一般情况下，我们设置数据和取出数据都是使用字符串类型的一个 king 吧？是不是根据这样一个 king 值从字典里面来取啊？是吧？那编写这些 king 值的时候，编译器没有智能提示，需要什么？手敲，明白吗？好，那什么意思呢？那咱们这个，我接下来是不是从这里面取啊？那我这里同学们看，我手敲，比如说我这边，你看我这里拿到我们的，比如说这里给它一个什么 dict 的，那咱们这个，我这里，哎呀，那是个什么东西啊 ？Uncle S 吗？哎呀，手敲出来有提示吗？没有提示吧？会报错吗？不会报错，这里是告诉你没有用嘛，对吧？它不会报错啊。对不对？好，这是我们的字典没有提示，是不是影响我们的一个编程效率啊？好，那我们来看另外一点，什么一点呢？手敲字符串 king 值容易写错，是吧？你是不是手一抖就写错了，对吧？手一抖就写错了。好，然后呢，我们来看 king 值如果写错了，编译器不会有任何的警告或者报错，那我们就容易造成什么呢？设错数据或者什么取错数据，什么意思啊，同学们？假设呢，你这个里面有一个 uncle， 还有一个 uncle s。两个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数据，那你假设呢？你这里比如说取个 uncle s， 那你是不是这里面明明是要有 uncle 的，但是你取出来是 uncle s， 是不是容易取错啊？而且你排查的时候也很难排查嘛，对不对？而且有的时候呢，比如说啊，你可能和你的同事啊，你可能有些地方呢，你的同事也在写，你也在写啊，是不是？那你有可能你的同事不小心把它改掉了，哎呀，你一改，你是不是这里面你找又不知道错误在哪里，对不对？那你是不是特别的难找啊？好，因为没有提示。好，那是不是这是我们字典的一个坏处啊？那我们再来看还有什么坏处呢？啊，这里我们是不是选择它？然后呢，我们往下走。那我们看坏处就这么多，对吧？当然后面肯定是还有一些坏处的。那我们来看使用模型的一个好处在哪里呢？那我们怎么看？所谓模型其实就是什么？数据模型，就是数据模型，专门用来存放数据的一个对象。好，用它来表示数据会更加专业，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那模型设置数据和取出数据啊，都是通过什么来取啊？都是通过什么属性嘛？那如果属性写错了，编译器是不是会立马的来报错啊？好，因此呢，我们用模型的时候，可以保证我们的数据的一个什么正确性啊，对不对？而且呢，那他们自己看，在我们使用模型访问数据的时候，我们是访问属性的时候，编译器是不是会提供一系列的一些提示啊？对吧？那这样是不是对我们一个编码的一个效率提高的是非常快的？对吧？好，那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用模型的一个原因啊。好，那怎样？那这样我们是不是要来看一下字典转模型啊？那字典转模型我们怎么来转呢？那同学们看，那我们要来转字典转成模型啊。那同学们看啊，我接下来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来转一转？怎么来转呢？那看啊，我把这个也把它拉下来一点，然后呢，这里 uncle 对吧？没有什么问题啊。好，那同学们，我接下来是不是要把字典转成模型啊？那字典转成模型，我们是不是得有一个类啊？是不是得有个类专门来存放这些 king 值吧，对吧？那我们应该用什么类呢？是不是在这里面 new 一个 file， new 一个 file 呢？那咱们这个我这边应该选择 source 里面选择哪个 ？Coco Touch 对吧 ？Coco Touch 的话，那咱们这个它应该继承谁 ？NS object 吧？因为数据的话，它肯定是继承于 NS object 对不对？好，那咱们看我这边是不是给它来个什么 shop 对不对？不是 shop 吧？好，那咱们这个我这里面比如说这一个 shop 专门是用来存放数据的。好，看啊，那这里我们是不是已经创建好了这样一个 shop 啊？好，创建好这个 shop 呢，比如说我把它放到这个上面来，那我 shop 里面是不是要来对应这样一个字典来存放这样一个数据？那 shop 里面应该有几个属性啊？有2个属性吧？有2个属性对吧？一个呢，那什么看啊？我这里比如说这里面一个是我们的一个什么图片的一个名称啊，是不是图片的什么名称对不对？好，然后呢，同学们这个这里面应该是给它一个什么？ uncle 对吧？是不是 uncle 啊？好，那这个我这边，然后呢，接下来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一个我们的什么包的名称，对吧？包的名称，那怎么搞？这里是什么包的名称？比如说比如说商品的一个名称嘛，商品，这个这里是商品的什么名称啊？好，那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商品的名称？好，那同学们看，这里面应该是什么 name 对吧？好 name 好 OK， 那这里面同学们看，我是不是已经提供了2个属性了？2个属性呢，那怎么整个？那这样我们是不是要把字典转成模型啊？那字典转成模型，我们应该在哪个里面来转？同学们，是不是应该在这里面来转？
你这个字典是不是一开始的时候通过这里，同学们看，你这个 data array 我们刚刚是不是也分析了？这个里面是不是装的都是字典啊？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要在这个下面来怎么做啊？字典转模型嘛，是不是字典转模型啊？对不对？好，字典转模型怎么来转呢？我们是不是要便利这样一个宿主，对不对？把这个宿主里面所有的字典取出来，然后呢，我们再来通过这个类啊，这个什么 SOAP 这个类产生一个什么模型对象，然后呢把数据设置给它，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数据返回这个 data， 是不是这样就 OK 了？感觉比较绕，对吧？那其实一写就非常简单。那我们来看怎么来写呢？那怎么看？首先第一步怎么做啊 ？for in 吧 ，for in 呢，那怎么看？这里面应该给它一个 ns dictionary 对吧？然后呢，这里给它一个什么 dict 对吧 ？dict 呢，然后这里面怎么看？是不是应该是什么 self 点 data array 是不是？好 data array 那怎么看？那接下来我们应该怎么做？创建什么？创建一个什么 SOAP 对象嘛？对象，同学们看是不是 SOAP 对象啊？好 ，SOAP 我们的 SOAP 对象怎么来创建啊？怎么做？首先第一步要把它导入进来嘛，是不是？那怎么看？这边是不是给它一个什么 import 的话，那这个我这边是不是把我们的 SOAP 拿进来啊？拿进来之后呢，那怎么这个？这边是不是拿到我们的 SOAP？ 啊，这边是不是给它一个 SOAP 啊？哎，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SOAP？SOAP 呢？那这个这里是不是来一个 SOAP 等于什么？等于我们的 SOAP， 看这里面是不是给它一个 SOAP lock， 然后呢 init， 对不对？好，那怎么看？我这边是不是已经创建好了？那创建好了之后呢，那怎么这个？我接下来要怎么来做啊？把 SOAP 里面的属性用这个 king 值把它值取出来，复制给它吧，是不是？好，那也就意味着我这里面是不是拿到我们的一个 SOAP， 然后呢，它里面有什么东西啊？有 name 对吧？而且你看我这一敲，是不是首先第一点有提示吧？第二点，同学们有没有发现下面有注释提示啊？好，那这个注释提示我这里面再补充一点啊。那你注释提示必须要写成这种文档注释，这个你们在技术班应该讲过的，没有讲过是吧？好，那你如果说写这是一个文档注释，知道吧？好，文档注释的话，那你在这里面写文档注释的话，它就你在调用这些属性啊、这些方法的时候，它就会给你一个提示，知道吗？你如果写这种呢，看这种它就不会有提示，知道吧？好，所以说它们的一个区别就在这里。好，那以后呢，你尽量什么用文档的注释来写，知道吧？而且用文档注释来写，你以后是不是当这里面的属性一多，你是不是一敲就不用再到这个里面来看，直接就能搞了，对吧？那这个有没有讲过？不知道你们这个有没有讲过？那这个，比如说我把这个选中它，然后呢把它拖到这个里面来，这种讲过吗？讲过吧？那这个讲过就 OK 了。那这是我们的文档注释。好，那我们接下来呢，他们这个，我们还是到这里来吧。是不是这里面同学们看啊？是不是有个叫什么 name 嘛 ？name 等于什么？第一个的，然后呢，这个我这里面是不是 at 什么 name 嘛？这样是不是把它取出来啊？取出来之后呢，那他们看啊，这里面是不是再拿到我们 SOAP 点什么 uncle 对吧 ？uncle 呢，这里面是不是拿到我们的第一个的？第一个的话，那这里面是不是传一个什么进去啊 ？uncle 进来，是不是就 OK 了？但是同学们，我是不是要把这一个转成这一个什么模型转给谁啊？装到它这个里面来吧。但是你又在便利它，又要装，怎么可能啊？那怎么办？我们是不是创建一个临时的一个宿主啊？同学们是不是啊？所以说我们这边要创建一个临时宿主，对不对？创建什么临时宿主，对不对？那临时宿主怎么做啊 ？ns mutable array 吧。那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temp array 啊 ？temp array 等于什么？同学们？是不是等于我们的 ns mutable array？ 然后呢，这里给它个 array 啊，是不是？好，然后呢，把什么模型装入宿主吧，对不对？好，那这里是把模型装入我们的一个宿主啊，装入什么宿主，对不对？好，装入宿主，那同学们看，我们宿主是什么 team data 对吧？这里是不是我们的 team array 啊 ？add object 把谁装进去 ？SOAP 装进去吧 ，SOAP 装进去，那同学们看，当我这个便利完之后应该怎么做啊？是不是要把它传给他，也就是说，我们这边拿到我们的 self 点什么 data array 等于什么 team array， 这样不就 OK 了吗？是不是我已经成功的把这个字典转成模型了吗？那是不是也就意味着我这个 data array 里面装的就是模型了？是的吧？对不对？好，那同学们自己看，那我们看有没有装呢？那同学没有反应是对的，为什么呢？我们就要试验一下才有反应嘛，对不对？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来？看好，我在这边打个断点吧，打个断点呢，我们这边运行一下，看好，进来了，那直接看我点加，好，
那这里面没挂，怎么可能挂呢？对吧？那我们这里面是不是在这个里面？那同学们怎么样？这里面是不是有个 data array 啊？同学们，像我们这里面，你看是不是它转成的都是什么 shop 吧？都是 shop 吧？对不对？好，都是 shop， 那同学们这个，那也就意味着我们这里面，但是同学们有没有发现都是零啊？都是零，那也就意味着我们可能是什么？没有转成功咯。那没有转成功，怎么可能没转成功呢？我们看这个 dict， 那同学们这个，那有没有转成功？那你觉得有没有转成功？崩掉了，对吧？崩掉确实是对的，为什么？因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类型它压根就不匹配嘛，是不是？好，所以说我们这边应该怎么来做啊？同学们，应该怎么做？拿到我们的什么 shop 对吧？这里是 shop， 这里给它一个什么 shop 等于什么？等于 self 点什么 data array 把谁传进来啊 ？index 传进来啊 ，index 传进来，那同学看啊，我接下来这个里面就可以把它去掉了，不要了吧？怎么做 ？shop 点什么？点 uncle 吧，这里是不是应该图片的名称啊 ？uncle 啊，对不对？好，这个下面呢，同学们是不是 shop 点什么？是不是我们的 shop 点 name 啊？是不是 shop 点什么 name 啊？好 ，OK， 那同学看我这样是不是这样设置是对的吗？是对的吧？好，对的，那我们来运行一下，看啊。好，看啊，点，是不是有了？对吧？好，所以说有的时候你拦截的时候感觉是假的，其实是真的，知道吗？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比如说我们在这边再打一个断点，那同学们，我问你们，那你看，我比如说再打一个断点，然后呢，我们再来点加号，好，看啊，那像我们再到这个下面来查看一下，看啊，再看。同学们有没有发现，我们这个 data array 啊，它这个里面是不是6个啊？6个之后呢，那同学们这个我把它过掉，过掉之后呢，再过掉之后呢，我们来看它这个里面 self， 我们来看这个 data array， 它这里面好像是没有，好像是0是吧？好像是0，对不对？那么但是同学们这个里面有没有啊？是有的吧？好，那其实呢，这个的话，其实像这个东西啊，对吧？你有的时候它确实是这样。它其实这个里面是有的，这是一种假象，知道吧？这真的是一种假象，我不骗你们。那你们以后呢，从服务器啊去请求数据下来，真的有的时候你就有数据，但是它这里面就写是0，真的。你们以后呢，你们自己可以完全试一下。我跟你讲是一个假象，知道吧？好，但是同学们，我没有骗你们，真的是有数据啊，是吧？对吧？好，所以说你们不要纠结这个问题，知道吧？那我们这里讲是不是有数据啊？对吧？好，那你而且你判断它有没有，可以把它打印一下嘛，是不是这样一个道理啊？好，那同学们，我这里面是不是已经成功的把这个字典转成模型了？那你们体会到这个模型的一个好处了没有？没有啊。那我这里同学，我这里给它一个 S， 你看我这个 S 有没有报错？有报错了吧？是不是？而且呢，你看啊，这里面是不是？比如说这里面你看我这边如果没有数据的话，那而且你看我这里是不是？比如说点这里，比如说点 name， 是不是有提示啊？对吧？相对于我们数组好多嘛。数组里面字典好多，那有同学讲说，哎，你这个里面是不是还是得转啊？那还是得转，那你是不是把它转到一遍，是不是其他的地方用就爽了？你是不是如果全部里面放字典的话，你每次取是不是都得通过这种方式来转？是不是特别不方便啊？好，当然是这个好处，你们暂时肯定是稍微有点体会到好处，但后面是好处是大大的，知道吧？好，所以说不用担心。好，那同学们怎么看？那这里我们是不是已经把它转成了我们的一个什么模型啊？好，那这里我们先。